立委角逐台北市长热门人选的卫福部长陈时中，还有立委蒋万安，今共同出席了一场公开活动揭牌仪式。两个人难得同台同框，除了刚见面握手致意之外，剩下十多分钟完全没有交集。如果在场有任何人有机会当选台北市市长，请要支持。会这么说是因为两位台北市长热门人选陈时中和蒋万安刚好都坐在台下，两人互动成了关注焦点。希望能够在这个里面支持。蒋万安一入座，主动和陈时中握手致意，但两人座位隔开坐，台上揭牌也是分两边站，同台十分钟，交集不多。不过两人难得同框，选战题当然少不了。今天跟蒋委员同台，那你们两个都被点名是台北市长。我跟那个蒋委员哈，应该对于哈精神障碍者的复归，都抱着哈一样的精神，那在我们的行政的督促上面给予我们协助，那我们行政单位自动自发主动的要把这事情做好。三月一号，总统也才跟八大工商团体见面，提到维持供电稳定。两天后就发生全台南北大停电这样的事情。陈时中回答四两拨千斤，蒋万安则把焦点放在停电上。除了台北市长，蓝绿都还没摊牌外，国民党在南台湾、屏东、高雄、台南都是混沌未明。其实柯委员是我们屏东的女儿，今天回到屏东来帮罗志强加油，哦，我想是理所当然的。那又有我们在地的苏金泉院长陪着他一起走，他会觉得更温暖。柯委员是要替苏金泉加油。朱立伦南下屏东，前立委柯志恩陪同，引发诸多联想，但八字有没有一撇，还是得等当事人点头。记者陈明华、曹天采访报道。